名句非名句，虚空句非虚空句，云句非云句，工巧技术名处句非工巧技术名处句，风句非风句，的句非的句，心句非心句，诗社句非诗社句，自信句非自信句。 因句非应句，众生句非众生句，会句非会句，涅槃句非涅槃句，耳厌句非耳厌句，外道句非外道句，慌乱句非慌乱句，幻句非幻句，梦句非梦句，厌句非厌句。 相句非相句，论句非论句，前踏婆句非前踏婆句，天句非天句，饮食句非饮食句，淫欲句非淫欲句，见句非见句，波罗蜜句非波罗蜜句，戒句非戒句。 日月星宿俱非日月星宿俱，地俱非地俱，果俱非果俱，灭起俱非灭起俱，智俱非智俱，相勾非相勾，知俱非知俱，巧名处俱非巧名处俱，禅俱非禅俱，迷俱非迷俱。 现勾非现勾，户俱非户俱，足俱非足俱，先俱非先俱，王俱非王俱，射受俱非射受俱，时俱非时俱，季俱非季俱，一产题俱非一产题俱，女男不男俱非女男不男俱。 位句非位句，事句非事句，身句非身句，绝句非绝句，动句非动句，根句非根句，有位句非有位句，无位句非无位句，因果句非因果句，色就近勾非色就近勾。 结句非结句，欲树藤句非欲树藤句，杂句非杂句，说句非说句，毗尼句非毗尼句，比丘句非比丘句，处句非处句，字句非字句，大会是108句。 先佛所说，汝及诸菩萨摩诃萨，应当修学。尔时大会菩萨摩诃萨复白佛言：“世尊，诸时有几种身住灭？”佛告大会：“诸时有二种身住灭，非思量所知。诸时有二种身。”